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赵丽颖新电影海报曝光，粉丝直言失望，网友热议不断。赵丽颖新片《向阳花》定档清明，演白狐狸母亲因女入狱，引网友争议角色雷同。与乔妍的心事等作品展现女性抗争与重生。冯小刚导演加持，期待赵丽颖突破。赵丽颖新电影《向阳花》定档，人在往山顶跑的时候，过程肯定不会那么轻松，更何况是人生呢？最近，赵丽颖主演的电影《向阳花》定档在清明节了。赵丽颖新剧风格雷同，这部剧让很多喜欢赵丽颖的网友质疑，等了那么久，这部就跟浴火重生一个样吗？赵丽颖是不是现在就只会拍这种类型的剧了？在《浴火之路》这部剧里，赵丽颖扮演了一个很厉害的母亲，叫李红英。剧中的她有个女儿不幸被人贩子拐走了，寻子之路与人性救赎。这部剧主要讲了3个失去了孩子的家长怎么克服重重困难，找到自己孩子的故事。他们在寻找孩子的过程中，看到了很多人性中的善良，并在这个过程中完成了自我救赎，也像洗了个澡一样得到了净化。在《向阳花》这部剧里，赵丽颖演的是一个角色叫高月香，她是个白狐狸，就是那种很会算计的人。高月香因为想尽办法给自己的女儿买人工耳蜗，结果走上了歪路，最后就进监狱了。重获自由的女性们，整部剧讲的是一个女人出狱后，和另外4个有过相似经历的女人一起，共同面对社会的歧视和艰难的生活。最终，她们摆脱了命运的束缚，迎来了新生。女性逆袭与角色争议，这2部剧讲的都是女性在社会上遭遇的不公平待遇，以及她们如何克服重重困难，实现自我重生的故事。尤其是《向阳花》中的白狐狸形象海报一出来，网友们可热闹了。这不就是李红英换个名字吗？赵丽颖主演乔妍的心事。如果这2部剧你都没看出什么门道，那咱们再来说说乔妍的心事。这是赵丽颖的第1部女主角电影。在这部电影里，赵丽颖饰演的乔妍可一点都不简单，挺有心机的。女性的抗争与崛起。当然，这些故事说的都是关于女性的主题，讲的是她们在这个社会上遇到的偏见和困难。虽然真的很不容易，但还是有不少坚强的女性走出了自己的路。赵丽颖新片《向阳花》点评：回头想想，新出的电影《向阳花》确实没啥新鲜感，剧情和场景都挺老套的。除了这部电影，赵丽颖以前演的角色也差不多，都是表现女性应该怎么变得强大。比如在《花千骨》里，她演的那个花千骨，虽然经历了很多苦难和挫折，但还是非常坚强。还有《楚乔传》里的楚乔，也是一样，特别能忍耐，很坚强。女性角色的自我重生，不管是《密战》里的贺兰芳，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里的盛明兰，还是《幸福到万家》里的何幸福，甚至是《风吹半夏》中的许半夏，这些角色都在展现女性如何克服重重困难，实现自我重生。网友热议，赵丽颖新角色依旧强势。网友们都炸了，我们已经看腻了，就算不看也知道，只要是赵丽颖演的主角肯定很厉害。但说实话，这些角色确实挺适合她的。不过大家更想看到的是不一样的赵丽颖，而不是换个名字还是那个赵丽颖。蒋雯丽为立春角色增重化妆，就像蒋雯丽在电影《立春》里扮演的那个角色，她饰演的是一位身材有点圆润但唱歌特别好听的声乐老师王彩玲。为了这个角色，她特意增重了30斤，还戴上了牙套，脸上还画满了雀斑和痘痘。影视作品获奖与演员复出，这部剧拿了不少国际电影大奖。蒋雯丽拿最佳女主角确实是当之无愧的。还有就是去年上映的《热辣滚烫》，贾玲为了演好角色，减了100多斤体重，可想而知她为了这个角色做了多大的改变。北上与乔妍的心事，
还有最近新出的电视剧《北上》，白鹿在里面饰演夏风化，她这次可真是大胆突破，演了个皮肤黝黑、戴着牙套的假小子，完全不是那个古装扮相的美女形象。说到票房，就不得不提乔妍的新事了。这部剧10月26号上映，第一天票房就超过了4000万。不过再一琢磨，赵丽颖的粉丝就有9000多万，这票房好像也不是那么意外嘛。赵丽颖新片票房失利评分歧，所以这部片子的票房显然不理想，可以说是差得很远。最后这部电影的评分也只有 5.5 分。有网友当时评论说，感觉赵丽颖现在还不能胜任优秀的文艺片里的头号女主。多部电影同日上映，虽然乔妍的新式票房不太给力，不过《向阳花》定在了4月4日清明节上映。同一天还有几部电影一起上映，《我的世界大电影》，张艺兴主演的《不说话的爱》，以及姚晨和张子枫的《下一个台风》。有网友说，《向阳花》这部剧票房过亿是没戏的。赵丽颖突破与冯小刚导演期待，现在谈票房还为时过早。赵丽颖的爆发力很强，最后还是要看这部电影的口碑。毕竟导演是冯小刚嘛，有冯小刚导演坐镇，这部电影还是挺值得期待的。不过我们除了关心电影本身好不好看，更希望看到赵丽颖能有所突破。现实生活中的女性可比电影里的辛苦多了，咱们的坚持到底，克服困难，才能迎来自己的辉煌重生。赵丽颖一直以来都是娱乐圈备受瞩目的女演员之一，她的每一部作品都牵动着无数粉丝的心。然而，近日她的新电影海报曝光后，却在网络上引起了广泛的讨论。许多粉丝纷纷表达失望之情，认为这张海报未能展现赵丽颖的最佳状态，而部分网友也对电影的宣传策略提出了质疑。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这次海报引发如此大的争议？赵丽颖的电影又是否会因此受到影响？我们不妨深入分析，看看这背后的各种因素。首先，从海报本身的设计来看，许多粉丝表示整体视觉效果不够精致。赵丽颖一向以清新脱俗的形象示人，而这次的海报却采用了较为沉闷的色调，让人觉得缺乏活力。一些粉丝指出，海报中的光影处理显得不够自然，使得赵丽颖的脸部轮廓看起来有些奇怪，甚至给人一种修图过度的感觉。此外，整体构图也被批评过于简单，缺乏电影应有的氛围感，无法有效吸引观众的注意力。其次，电影海报的重要性不言而喻，它是电影宣传的第一步，直接影响到观众对影片的第一印象。对于粉丝而言，海报不仅仅是一张宣传图片，更是一部电影的门面担当。一张精美的海报不仅能够展现电影的主题和氛围，还能勾起观众的兴趣。然而，这次赵丽颖新片的海报却未能达到粉丝的预期，这也难怪会引发如此多的讨论。当然，并不是所有人都对这张海报持负面态度。一些网友认为，海报的设计可能与电影的风格有关，并非所有的电影都适合华丽精致的视觉效果。例如，一些现实主义题材的电影往往会选择更具纪实感的设计，以突出电影的情感和深度。因此，我们也不能单凭一张海报就断定整部电影的质量，毕竟电影的真正看点还在于剧情和表演。与此同时，这次海报事件也反映出粉丝对于赵丽颖的高度期待。作为一线女演员，赵丽颖的每一部作品都承载着大量的关注和讨论，粉丝希望她能够以最佳状态出现在公众面前，因此才会对海报的质量如此在意。这种严格的审视态度，既是对赵丽颖的支持，也是一种望女成凤的心理体现。其实，影视作品的宣传并非仅仅依赖海报，还包括预告片、路演、采访等多个环节。因此，一张海报的争议并不意味着整部电影的失败，后续的宣传仍然可以弥补观众的第一印象。电影团队应该及时关注观众的反馈，并在后续的宣传中加强视觉呈现，
或通过新的物料发布来提升观众的期待值。值得一提的是，赵丽颖本人对此次海报风波并未做出公开回应，但她一直以来都是一个非常敬业的演员。她曾多次在采访中表示，自己更看重作品本身的质量，而非外界的评价。因此，虽然海报引发了一定争议，但真正决定电影成败的还是赵丽颖的演技和故事本身。作为观众，我们也可以保持耐心，等待电影正式上映后再进行全面评价。此外，这次事件也为整个娱乐圈提供了一个值得深思的现象：在信息传播速度如此快的时代，观众对于影视作品的期待越来越高，影视制作方需要更加注重宣传的每一个细节。特别是在流量时代，社交媒体上的讨论往往会影响大众对电影的认知，甚至可能影响票房表现。因此，电影公司在制作宣传物料时，应该更加谨慎，确保能够满足粉丝的期望。总的来说，赵丽颖新电影的海报虽然引发了一定争议，但这并不意味着电影本身就不值得期待。海报只是宣传的一部分，真正决定电影成败的仍然是剧本、导演、演员的表演以及整体制作水平。对于粉丝来说，或许可以以更加开放的心态来看待这次风波，毕竟赵丽颖一直以来都以作品质量说话，相信她不会让观众失望。最后，我们也希望电影团队能够在后续的宣传中做出更符合观众期待的调整，让更多人能够感受到这部电影的魅力。同时，我们也期待赵丽颖能够在这部新作中带来更多惊喜，用演技征服观众。无论如何，一部作品的价值最终还是要由电影本身来决定，而不是仅凭一张海报就下定论。让我们一起期待电影正式上映，看看赵丽颖会如何用她的演技再次惊艳观众吧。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